后来乡亲也讲，这个枪击案今年到今发生24件。警政署为着要维护着民众的安全，来执行着全国同步掠非法枪击的专案，总共查到90件106个人非法的枪击128支，其中伫新北市查到一张真大张的改造枪械的场所，这个改造枪击的房间，佮专工来设一个暗门，相当的干巧。进去，快趴下，手伸直。警方将嫌犯移至涂骹，这是刑事局侦查第2大队伫新北市抄到不法分子所经营的地下兵工厂。这一个对象李姓主嫌非常的狡猾，不断的更换他改造工作的一个地点，也不断的更换的联络方式。我们费了相当大的时间，才稳定的追查到他的具体的位置。嫌犯非法改造枪弹，搁伫厝内设一个暗门来稳重改造枪击空间，也无意外互警方敲到。哎呀！哦，水弄伫遮。另外，警方嘛伫新店抄了一间改造枪械兵工厂，当场将改造的枪支甲家私拢查扣起来。拄我顶这证物有改造的家私、枪支甲枪支，这拢是警政署同年各警察机关所执行的全国同步检查非法枪械专案行动的成果。共查获90件，106人，非法枪械128支。小青是治安维护的重点工作。警方一个问发现讲，其中有10案件背后甲帮派以及其他的地方组织有关系，警方将会继续深入的对战。